所以再大的企业，再大的老板，我可以这么告诉你：10年河东，10年河西。所有这些中国创富的这些企业家，大部分都是赶上了什么？政策上、时代上，他占了天时和地利，加上人和的一些努力和幸运，他做成了这个。但当天时不在，当地利不在，你记住，企业越大，你的风险越大，你的责任越大。许家印这个，对吧？大家都知道什么情况了啊？我虽然没有细说。那下面这么多的人，当时愿意说把自己的工资不要，或者赚的所有的钱都来买公司自己的这个借贷业务，就是钱生钱。现在怎么办？全死。这一念天堂，多少人家破人亡啊！这么大的一个老板，许老板应该是08年以后吧，09年发展起来的，没有20年，有10年吧，我觉得。这么大的一个老板，这么大的一个企业，一个公司。崩塌瓦解，感觉就是一夜之间的事情。当然，如果你了解恒大本身的逻辑，恒大的第一桶金，他开发的第一个楼盘，他就没有钱。他的钱是怎么来的？他用什么项目、什么样的方法去玩的？怎么玩的预售？他当时只拿到钱，就是我拿了这个地，拿了这个东西，他根本没有钱去盖楼，他就是靠贷款，靠这个就这一套东西做起来的。当时许家印在香港做融资的时候，因为我问了一下香港的朋友。也是香港非常有名的家族企业。许老板在遇到第一次之前最大的危机的时候，是香港这边的钱帮他解决的。这个钱之所以能帮他解决，当时就是赌一点什么呢？就是当时的窟窿已经很大了，但为什么香港的这些家族愿意拿钱去投，愿意去支撑它？因为他们算了一笔账，如果中国的房地产再翻1倍，80%，我们的投资就能得到回报，就这个公司就能继续做下去。他们就赌中国的房地产能够至少再翻1倍。在当时他去香港融资的时候，因为当时他的负债率以及各方面大家都了解，如果不翻1倍，你现在的所有的这些东西你不足以支撑你去还我们钱。你讲的这故事讲明白，这窟窿会越来越大。香港的那些玩金融的多精啊，老狐狸那都是1000年的狐狸，已经化成人形，尾巴都没有的。但赌错了，政策上直接给你赌死了，告诉你房价不是说打压，要稳固，要稳定，不能有大起有大落。长久来说是让大家能买得起房，就这一步卡死，你就不可能翻倍了。那一刻他就已经知道完蛋了，后面就是在不断拆东墙补西墙，看看怎么能赶紧把这事儿解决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个人理解啊，不一定那什么，我也不是金融的，我也不是什么。很多人说啊，他讲的太肤浅了。兄弟，我不是许老板，我不是许家印，我讲的肤浅就是站在一个老百姓的角度了解或看待这件事情，我觉得应该是这样。我也是在跟老百姓聊天，我没有金融学，我房间里应该没有那种说什么世界知名的像什么这种巴菲特、索罗斯这种人在我房间，然后用中文带着翻译，那边还有一翻译，我说中文啊，语气各方面那边都模仿 ，OK， 佳音旭his first goal, his first money made is 就类似于这种，你懂吗？没有吧？他不可能跟我学，你明白吧？但是你如果看我2年前的，你有看过完整的基本大部分的直播的时候，我在2年前一直在跟你说房地产这个事儿。我告诉你，这里面马上一定会有巨大的风险，房价一定会被控制住，一定会往下走。2年前我就说过吧，我告诉你，不要看房价涨多少，二手交易市场没有成交量，这是最主要的问题。